天津东亚运今天晚间闭幕了，闭幕典礼在天津礼堂的大剧场举办，各国选手齐聚一堂，共同见证东亚运正式走入历史。中华代表团在这回赛事当中拿下了17金、28银、46铜，表现超过预期，也是历年来最好的成绩。未来东亚运将会转型成为四年举办一次的东亚青年运动会，将会化身成为培养东亚地区年轻选手的摇篮。